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我是明美光电技术有限公司的光学工程师。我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一款我司最新研制的 LED 生物荧光照射模落射照明模块，然后它配合我们的显微镜显微成像系统，就成了我们的 LED 生物显微成像系统。我司新研制这套 LED 生物荧光落射照明系统，它包括 LED 灯箱、落射照明器、 LED 适配器。然后下面我会给大家简单讲解它的安装调试过程。首先我们用配置的内六角螺丝刀拧开物镜上方的螺丝，我们取下三木桶，首先我们装上我们的落射照明装置，我们拧紧螺丝，然后我们装上我们的 LED 灯箱，众所周知，作为荧光激发，我们一般选用的是氙灯、汞灯，还有氙灯、汞灯，还有金属灯，还有刀灯之类。但是作为 LED 灯，它有如图的一些优点，它的一些优越性中，大家可以从图中可以看到。我们接通我们的适配器，适配器连接我们的灯箱，适配器接通电源，然后我们装上我们的三木桶，用配置螺丝刀拧紧三木桶下面的固定旋钮，接上三木桶之后呢，我们要连接我们的数码成像装置。我们本次使用的是我司产的 MC15-B， 将它接到一倍接口顶端，拧紧之后，我们连接我们的数据线与电脑连通，并开启我们的软件图像采集软件。下面我进一步讲解我是这款 LED 生物显微成像系统的它的调试过程。首先我们接通 LED 电源，那么我们在视野中会看到我们的灯箱那边会有蓝光射出，放上我们的玻片样品，将样品移到光斑的位置，然后打上载物台。
直到调焦，从视野中能看到荧光成像。这时候我们可能会发现视野的中心可能亮度不是很均匀，那么这时候我们就要对我们的系统进行调整。我们的落射照明系统包括 LED 聚光系统、挡板，还有荧光模块。我们移开我们的挡板，然后调节 LED 聚光系统，使视野中的荧光成像、荧光图像变得明亮、清晰。进一步调节粗微调系统，使视野中的图像更加清晰。一般而言，我们这套系统在出厂之前都已经经过严密的调试，经过简单调试之后，用户就能够完全适用它。视野调整清晰后，我们就通过我司标配的软件调整我们的成像图像，使它与视野中的图像完全一致之后，我们进行相应的拍摄、录像、保存。我们这套 LED 生物蓝光激发落射照明器，它能够实现荧光落射照明跟明场透射观察两种功效，而且它配有 LED 蓝光挡板，能够防止一些样品的荧光挫灭，然后它的一些 LED 聚光系统能够很好的实现 LED 光路聚中与视野中亮度调节。这套 LED 落射照明系统呢，它可以配有莱卡、蔡司、奥林巴斯等四大品牌的接口，所以在四大品牌及国产一些显微镜上面都可以使用。那从视野和软件的图像上面，我们都已经可以看出它已经调试已经一致性已经很好。我司这套 LED 生物荧光落射照明器照明模块，它的 LED 光波长是460到490纳米，而我们的 LED 荧光模块的激发光波长，激发滤光片透过波长在460到490，这正好很好的匹配，而它的发射滤光片在510。我司这套 蓝光 LED 生物落射照明系统，它的蓝光激发荧光模块的透过率谱线如图所示，它可以用于如图所示的一些样品的蓝光激发荧光观察。那么我今天的讲解就到此为止，谢谢大家。